我们平常在家洗4件套的时候，是不是直接就这样塞进去了？这样是不对的。这样塞，它不仅洗不干净，而且还会损坏咱们的洗衣机。因为洗衣机是通过上下摔打来清洗衣服的。如果你这样塞，洗衣机就会出现震动、异响、离家出走的情况。正确的方法是，我们要把被给它叠成这种 W 的形状，把被子的两端朝向滚筒内侧放进去，这样可以增加它的过水面积，清洗得更干净。如果我们在家洗出来的衣服，白色的衣服出现了黑色的点点，深色的衣服出现了白色的毛絮、细小的渣渣，那就说明你家的洗衣机应该清洗了。如果我们在家清洗洗衣机的话，非得像网上拍的那么夸张的方法，花个200-300块钱，请个师傅到您家，把您的洗衣机大卸8块才能清洗干净吗？这种方法它不仅浪费钱，而且还会大大的降低咱们洗衣机的使用寿命。因为呀，不管您请的师傅有多么的专业，他把您的洗衣机拆完之后，是不是要再组装回来？但是它的组装工艺远远达不到洗衣机出厂时的装配工艺，所以不建议大家频繁的去拆卸咱们的洗衣机。我们在家清洗洗衣机的时候，也不要相信网上那些偏方，放什么可乐白醋啊，或者往这个投料盒里边放点什么洗衣液呀，都没有效果。真正有效果的方法是往洗衣机里边放入专业清洗洗衣机的清洗剂。专业的清洗剂我们也不要直接放到这个投料盒里边，我们呢只需要把这个清洗剂直接放到内桶里就可以了。我们选用的是专业的洗衣机槽清洗剂，除菌率、除螨率都是3个9的。正确的方法大家记住了，我们只需要把清洗剂直接倒入内桶里就可以了。倒好清洗剂以后，我们把门关好，启动电源，把功能调到桶清洁功能，然后启动洗衣机。启动桶清洁功能以后，洗衣机里的清洗剂就会产生大量的泡沫，大量的发泡会渗透到洗衣机的各种夹角、死角、夹层和缝隙里面，把深层次的脏东西全部都泡发出来。洗衣机我们建议每半个月就要清洗一次，清洗的时候就用这种专业的洗衣机槽清洗剂。感兴趣的点击视频下方链接，下期见。